不知道大家在装宽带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啊？宽带小哥将室内的光纤接了一下，然后插个红光笔就走了。不一会儿呢，又给你打电话，让你帮忙把这个红光笔给它拔下来。在座的各位呢，应该都是专业人士，明显宽带小哥是出去找线路了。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这个红光笔不拔，它会怎么样呢？那么今天大神就给大家整个活，看一下这个光纤中有红光的情况下，用熔线机去熔，它会怎么样？来，开始整活。也不知道这样的操作对熔线机有没有损伤啊？反正就可这台机器霍霍吧。着实这台机器号称有终身质保，干就得了。内置着实钳的同时呢，它还集成了红光笔跟光功率计，电动切割刀呢也都安排上了，熔铅这一套全了。这连红光源都不用额外去找了，它自己就带了。来，先给咱们的着实钳整2两。首先接受扒皮的呢，就是咱们的小蓝，因为它带着主角的光环呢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一会儿上断头台先嘎的还是它。嘎好了呢，咱们就给它搞里头，看看这台熔线机带着红光究竟能不能把这个光纤给它接起来。然后另一芯光纤呢，咱们就正常操作，切好了之后呢，也给它搞里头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扣盖，准备见证奇迹吧。注意看这个尾纤啊，随着熔线机的对接呢，这个红光已经透过来了。那么咱们究竟能不能熔接成功呢？虽然说熔线机已经报错了，但是呢，大神不能惯他那病啊，咱们强制熔接。哎，那你看这它不就接上了吗？通过屏幕来看啊，这芯熔接的呢问题不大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给它拿出来玩玩。哎，这也没毛病啊，而且呢，这焊的还挺牢固，以免大家说大神弄虚作假呀。这部分镜头呢，它是一镜到底，只是做了一个视频加速，确实是嘎嘎结实啊。